朱超，四个传说中的超级赛亚人，你如果全知道，说明你是龙珠迷。在七龙珠中，很多人误以为超级赛亚人十分不值钱，似乎每个赛亚人都有可能变身为超赛。其实悟空等人的超赛变身只不过是普通的超赛，真正的超级赛亚人异常强大，有时候一千年都出不了一个。我们讨论下四个传说中的超级赛亚人，你如果全知道，说明你是个认真的龙珠迷。一、布罗利。布罗利是千年难遇的超级战士，他刚出生就拥有极强的战斗力，因为身体素质太过强大，布罗利都不用修炼，他的战斗力也会大幅度增加。在布罗利剧场版中，悟空认为布罗利或许能打败破坏神比鲁斯。布罗利拥有十分强大的破坏力，如果布罗利一旦发怒，布罗利就会进入失控状态。二、亚莫西。亚莫西是远古时期的超级赛亚人，比鲁斯梦中的对手很可能就是亚莫西。亚莫西死后，他的灵魂继续在宇宙中游荡，后来亚莫西发现了变身为超赛神的秘密。只可惜当时亚莫西已经失去了肉体，他已经无法发挥出自己惊人的破坏力。很多人都认为亚莫西其实是超级赛亚人传说的开始。三、堪巴。堪巴是远古时期的邪恶赛亚人，超赛堪巴可以完虐超蓝贝吉特。堪巴看到超红悟空的时候，堪巴认为这个红头发的战士似曾相似。笔者认为亚莫西出生之前，堪巴就已经在宇宙中称王称霸了。堪巴十分嗜血好战，似乎只有战斗才是他生命里的意义。四、开尔。开尔是远古时期恶魔赛亚人的传承人，超赛开尔的力量已经超过了超蓝悟空，很多龙珠迷将开尔称为女版布罗利。开尔恢复理智之后，他的战斗力已经大大减少了。开尔舍弃了部分力量让自己找回理智，如果开尔想要无限提升自己的战斗力，开尔就会失去理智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谢谢您一直关注并支持咕咕动漫频道，希望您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，订阅我。再见。